就是川普的態度。中美居這個利益並不是在犧牲中國的基礎上，而是在跟中國合作的基礎上。所以你就可以看到2026年最主要的一個核心概念是什麼？世界這麼多政要來到中國，這個就是我所講的新天朝觀正在成型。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然後我們來看一看 Trump 的受訪 And we just have a good relationship, but we were treated very well. 川普啊，不斷強調中美元首會談這裡面，他受到了來自北京非常非常好的待遇，而且強調他跟北京的領導人之間的個人的關係，強調這種個人關係來強化自己在這一趟裡面的一個獨特的點。He's a tremendous. 非常非常這句啊，這句其實在美國現在引起很大的一個爭端了，因為他用了一個非常高的一種稱呼的方式啊 ，He's a tremendous leader， 所以他形容這是一個很棒的一天。這個內涵很重要，因為中美居度各自表述裡面，你會發現一個很大的問題哦。這一次中美元首會談之後，沒有任何的條約，沒有任何的聯合的聲明公報，但是彼此之間在各個領域，在不同的部門卻放出了很多具體的成果，包含了我們今天會特別講的5B4T。I didn't invite them; they all wanted to come. 這裡啊，他要吹噓了一下自己，就是說，不是我邀這些大企業的，是他們自己搶來呀。川普邀了，一開始邀10幾個，後來據目前來看，反正至少20-30個跑不掉，然後每一個都有出場，這些人藏在飛機的肚子裡走了出來，然後呢，讓這個中方突然來了這麼多大老闆，對，所以其實原本從地缘政治來說，他的籌碼真的是少。但是美國還有壓箱底啊！這個中美居度各自表述，新天朝觀正在形成。我所想挑戰的，我們對這個世界當今所認知的敘事，正在從根本上來翻轉。其實北京最在乎的是美國跟它的地緣博弈嗎？已經事實上在各個地緣博弈上穩步的取得上風嘛。而且你自己耍出來的坑，我都不用去幫你解決了。比如說我跟你講，委內瑞拉到現在通脹率已經超過600%700%了。美國能收拾嗎？沒辦法收拾啊！委內瑞拉有2800萬人口，到最後不要多，就有100萬人受不了，搭着船或者從墨西哥就直接給你走到美國的邊境上面去，你美國受得了嗎？再100萬移民，你作為資本主義最自由的美國，你帶了30個最高階的企業來，這什麼意思？我美國已經放棄完全的自由主義了。我美國現在進入的是什麼？這是一個回到了一個更根本的國家主義優先的一個時代。改變了，從這個角度我們就可以看到說他在增添他的籌碼，但是這個籌碼是什麼籌碼？這個籌碼是我要加深兩國貿易的籌碼，所以這就回到了我們講5B3T。5B3T 是什麼 ？Beans 大豆 ，Beef 牛肉，波音Boeing，然後 Board of Trade 貿易委員會、投資委員會，後面2個 B 已經確定要成立了，前面的採購也在推進當中。川普還說，原本波音預期是採購150架，川普說最終北京決定採購200架，所以這裡面你就可以看到，他增添的籌碼在這一場裡面確實出現了一個效果，但是這個效果是有利於鞏固這一輪談下來的中美關係，而這個 5B4T、3B3T 裡面最重要的就是台灣。所以北京在這段空窗期，也就是川普遞延了見面的這個空窗期裡面，他就是把台灣工作給做到實處去了。這個做到實處去之後，很大程度的完全改變了台灣現行政局的一個狀況。你說台灣很想怎麼會影響這個局面？但問題是台灣問題就直接在北京的會談裡面就講得很清楚，川普回去都證實了，台灣問題是中美問題當中的核心問題，並且台獨跟台海和平是水火不容。你如果再放着台灣的台獨勢力繼續增長，那好，我用很軟的話說很硬的內容，所以你就看到在北京會談裡面，北京的領導人用了一個什麼話？雙方會產生進一步的衝突，講白了就是開戰嘛。你要玩台獨，我就跟你開戰嘛。所以為了加強善意，兩方都做足了準備，北京多上一道保險，把鄭麗文找來，並且壓低軍購。所以道理其實很簡單，結論是3000億加0嘛。4800億現在川普給得了嗎 ？RT 已經爆了，所以 RT 爆有時候會比較花裡胡哨，有時候不是那麼穩定。確實，華盛頓可能決定後面4800是直接歸零啊。這個就是我們在講大國博弈當中的核心邏輯啊。我看懂你了，你也得看懂我。
When I first came here, China was really taking advantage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I'd like to see them do more. That would be good for trade and trade balance. 这就是什么？贸易委员会、投资委员会，因为贸易会有逆差顺差的產生，透過投資去弭平這個逆差順差，會形成一種正向發展，它會讓兩國的經貿關係更加緊密。所以這個概念呢是這樣子一個邏輯，它每句話都在緊扣它的5B3T， 其實是3+1T， 是5B4T， 只是有一個 T 談不出結果。That you have a very 然後這裡是整個提問的關鍵，也是我們今天講這個大使觀裡面，什麼叫 G2 各自表述。You're America first. You seem to always understand. He's going to be China first. 這裡是一個挑戰哦。這句話什麼意思？修昔底德陷阱。Yeah, totally. 北京領導人用了一個川普能夠聽得懂的話語在跟他對話，因為之前最大的問題是什麼？老美最害怕什麼？老美不理解你中國要幹嘛，他也沒那個想去理解的那一種深入理解的動力。但這次完全不一樣了。美國這一次呢，包含川普在晚宴講話裡面，他深入的挖掘了一件事情，挖了什麼事情呢？挖了中美之間的關係，從美國的 Founding Fathers 美國的建國元勳開始，把整個關係梳理了一遍。所以這裡面他去找了中美歷來最好的一個關係點，而美國人這是第一次非常非常認真的，雖然我只有250，但是我願意把250裡面跟5000年歷史文明國有交集的地方給找出來。好，所以這裡面大家理解到這個是對接的，因此川普在現場他接受了對於所謂的修昔底德陷阱可以被打破這件事的一個新的邏輯，這個邏輯他把它帶回了美國，而主持人依然停留在上個邏輯，所以這裡面的關鍵是講白了，主持人又拿出修昔底德陷阱來挑戰，只是他沒有直接講修昔底德陷阱，但事實上這是修昔底德陷阱的內核，兩個強權只能是一生一落，沒辦法同時共存，但中國已經跟美國講很久，從17年講到現在一直在講太平洋夠大，容得下中美兩國，這種底層邏輯要打破其實並不容易。但是在這裡主持人問了川普，但川普急於要回答，接下來你看這個回答非常精彩。好，首先呢，第一個他強調什麼？你看打斷他直接打斷主持人。He wants to make good deals, but having a good relationship is a good thing. 他實際上在帶着美國人去做一個思考。對，你說我們是美國優先，他們是中國優先，但是你如果有一個很好的關係，跟一個非常強大國家的領導人在一起，那是好事。這就代表說美國人想到下一個認知了，美國優先跟中國優先是水火不容的邏輯在哪裡？第一，修昔底德陷阱，一個強權上來，一個強權要下去。第二，對方還沒有我強，所以我可以把他幹掉。所以在他取代我之前，我先把他幹掉。但是如果他現在足夠強大了，強大到你不見能幹掉他了，那修昔底德陷阱不就被翻轉了嗎？那就是說變成他要取代你啊，你的修昔底德陷阱的邏輯就被翻轉了。修昔底德陷阱就是新上來的強權會打敗舊的強權，經過一場戰爭逆轉。但是那是建基在什麼？如果你要把它打壓，建基在我夠強大，我可以把它壓下去。但現在中國足夠強大，所以川普開始帶着美國人思考：我們擁有最強大的軍隊，經濟中國真的是最強大，但是我們也很強大，而且我建構了最強大的軍隊。It's just a question of time. 啊，這個真的是很厲害了。說，你不是在戰爭上，我已經成功了，那為什麼現在沒有你看到你成功了？那只是時間問題，你等着看吧。我覺得他挺厲害的，他把記者給帶走。第一個先打破，我覺得他是一個暖男、溫和的人，只是他以事物為重。他不代表他不溫暖，只是他跟你多討論，先把事情討論完了。There's no games, there's no. 這個時候就還打這些假新聞，為什麼？因為任何說北京領導人好，在美國會被講成什麼一樣嘛？大共仔陰謀一樣。我先講先贏。They'll say, President Trump said that President Xi was a brilliant leader. That's a terrible thing. What am I going to do? You know, but it's. 我為什麼帶了這麼多大企業領導人去？我為什麼去跟他談？他們是去做生意的。to make deal， 他去做交易的，並且把就業帶回來，製造業回流，工作回流，你就知道說他其實他講這些話他是很綿密的，他是有在鋪陳跟思考的。這個這樣繞一圈下來，我說真的，所謂的對抗趨勢、對抗的態勢，美國人那個修昔底德陷阱的腦袋瓜就被植入了一個感覺是，中國確實很強大，美國也夠強大，但中美之間好像沒有必然要衝突的樣子。所以大家請理解到一個概念，他非常精確的告訴大家，這不是一場 G7 峰會，這是一場美中兩個偉大國家的 G2 峰會。這是接下來要切入到我們的重點。我說我之前一直跟他講 G2，就有人一直整天跟我槓嘛。但是為什麼中國不願意講 G2 呢？很簡單，因為中國不稱霸嘛。G2 的本質還是稱霸嘛，所以中國當然不能講 G2 啊。中國大陸講的是王道，不是霸道。還有 G2 這頂帽子，不是美國送不送，也不是中國大陸接不接，而是它是事實上承認，這叫客觀現實的問題。但是過去啊，這個 G2 它是沒有對話基礎，它是一個鬥爭的
美國對中國發起了非常嚴厲的衝擊，包含什麼？川普 1.0 的關稅，還有各種這種調查，包含拜登變本加厲的所謂的小院高牆，各種制裁長臂管轄。可是當此時刻最大的改變是什麼呢？它裡面講到說，北京啊從報復轉向和解，其實中國人也理解到了，美國這個只有250的，你跟他講說你要有智慧，你要理解，我不是這樣的，我們可以更好。中國從來不稱霸，我真的努力在賺錢做生意，和氣生財。他聽不懂，他真聽不懂。你只有讓他痛到，痛完之後他坐下來了，然後呢，你秀肌肉給他看，我很猛哦，別惹我哦。你真敢玩台灣，你再玩看看，那林北就是跟你幹啊。但是呢，除了這件事情之外，大家都很有機會的，大家可以好好聊一聊。這時候美國才真正了解到說，哦，原來是這個樣子，因為他只有250嘛，你有5000嘛，他當然他的所有資料庫裡面他找不到一個這樣的邏輯嘛。而且你要想，美國人來到中國的時候是中國最衰弱的時候啊。美國人當年清華會退款，不是出於什麼帝國主義的道德良善啊，而是出於對中國的一個基本的，你說憐憫也好，施捨也罷，或者說至少讓中國迸發一些力量，可以不要被英法帝國主義徹底肢解，讓我失去機會。你要功利一點講是這個樣子。所以這個是北京在經過了從17年到25年，或者至少到24年，一個非常深刻的理解。因為甭管是拜登或川普一樣啊，哪裡有差別？在這個世界，他們的思考邏輯是什麼？他們思考邏輯從來不是你那一套嘛。所以用他們的邏輯跟他們對話，用他們的話語去跟他們溝通，最後把他們帶進到我的場域。這也是為什麼西方媒體，包含紐約時報這些左派媒體，甚至一些相對中間偏右的媒體都說，這一場北京會談，川普似乎都被北京的節奏牽着走。紐約時報的原文呢，我念給大家聽哦。北京領導人呢，正從報復轉向和解。本周呢，北京舉行的他稱為具有歷史意義的峰會上，川普也說這非常具有歷史意義。北京讓華盛頓做出選擇，是接受中國作為擁有不可逾越紅線的平等大國，還是繼續一個可能導致全球落入修昔底德陷阱的超級大國衝突循環，並且呢，為這個新藍圖起了一個拗口的新名字——建設性戰略穩定，其實叫做什麼？叫建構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新形態關係。所以是建設性就是實質意涵，戰略穩定，要穩定的戰略，也就是雙方要有非常明確的關係的確立，然後這個中美的一個新的關係，而且用非常明確。那這個代表什麼意思呢？那其實後來新華社發了一個這個4種穩定關係的，但其實總結就一句話：中美能合作的地方盡量合作，不能合作的地方要競爭，管控競爭，再來避免突發狀況的分歧，也就是避免衝突，最後長久和平穩健的推展下去。所以呢，我們把這個事情就回推，這一次為什麼我說叫中美 G2 各自表述？中國大陸說的 G2 是所謂的修昔底德陷阱是可以跨過去的，美國接收到的是好，我會試着跟你一起來跨過去。所以在現場的時候，中華民族的偉大復興跟讓美國再次偉大是可以並行，可以一起的，可以攜手的。現場翻譯甚至用到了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這樣的說法的翻譯放上去了。川普他聽到了之後，他去尊重，他透過歷史的方式，透過明朝歷史的方式，他從頭到尾沒有否定修昔底德陷阱，因為美國人民確實相信這個東西，所以他用着不否定，但我實質去擴大接觸的方式，來真正意義上來面對這件事情。所以中方呢，並沒有說我接受 G2 的表述，但我實質上告訴你，我知道你很憂心 G2 這件事，因為什麼？對美國來講，他一定得當世界老大，當不了世界老大，他只能幹死世界老二。但美方已經確切理解到，中國現在不是世界老二，而中方過去的做法是，你的說法我不能接受，因為我不可能是 G2。但是我現在告訴你，我理解你在想什麼，我理解你的修昔底德陷阱，我理解你想要讓美國再次偉大，但是我們可以一起偉大，你要相信我。所以為什麼一直強調非常好的關係？記者回去問他，你什麼都沒簽，你到底怎麼解釋？我說我有非常好的關係。針對了就是川普的一個態度跟他理解的邏輯之後，那我們會想到一個關鍵，就是到底這個世界接下來怎麼走？為什麼他來到北京之後態度會這麼的恭敬？
那概念是什麼？很簡單，因為他需要為美國尋求下一階段出路。但是美國下一階段出路在哪裡呢？如果美國繼續硬對抗，因為川普我們知道，他從2018年以來，他所對華的所有的態度，就是所謂的對華鷹派。對華鷹派對於中國的理解是非常非常片面的，他們只認為我通過強硬的方式，我就可以把中國壓下去。但事實上，從2018年到現在，尤其到了2025年，這整整的7年之間，事實上他並沒有達成他的一個目標。他的目標是反過頭來，在這個目標當中，他反而美國刺激了中國大陸進一步的高速的一個增長，所以。在這裡面，美國現在也開始務實的面對一個問題：這30個大企業主，他所需要的面臨的問題是什麼？他不可能再關起門來，他一定得踏出去、走出去，面對一個世界所最強的一個經濟體，跟他們自認為自己也是世界最強的經濟體，來進行所謂的強強聯手。所以我們在看這個事情的時候，你就看到雙方都進行了非常高的位置的移動，川普更加的務實了。所以對華鷹派裡面呢，的大頭，他把 Rubio 給抓來 ，Rubio 陰到什麼程度 ？Rubio 是被北京給制裁的，而北京竟然願意讓 Rubio 來，這是北京務實一面。而且我用你的話語，我來告訴你，所以我剛才講到所謂的修昔底德陷阱，我們是可以強強聯手。我告訴你是這樣，中美關係是對影響世界至關重要。美國媒體現在都在攻擊川普，說他完全被北京的節奏帶着走。可是問題是，他真的只是單純被北京節奏帶着走啊？不。他找到了一個可以退場的關鍵，就是我不再需要不斷的被對抗中國這個議題給綁住，更甚者，我可以借由跟中國合作來緩解我國內的一個巨大的問題。美國國內現在最大的問題是什麼呢？它的製造業的流失。第二個，它的高通膨、高物價沒辦法下來。馬上美國的聯準會要換人了，但是聯準會的既定方向並不會因為聯準會換人而有所改變。第三個，在這樣的一個基礎上，美國依然要在過去的一個既定的慣例上，它依然要負擔全球它的防務的重擔，以至於說美國能收穫的很少，但它付出的是非常的巨大，而且它還必須要不斷的在尋找更強大的敵人，而這個敵人他所認為的敵人又強大到他無法面對，所以原本的美國是卡死的狀態。如果他繼續採取硬對抗的模式，可是呢，我們今天看到是川普採用了更務實的態度，他帶了一大堆的這一些這個製造業啊，各種行業的龍頭到了中國去，而且你看到這些行業主要集中在什麼？主要集中在科技業，然後呢金融業。除了波音當然比較特別啦，波音因為它是合眾國長子，就實務層面來說 ，MAGA 確實需要下一個引點嘛。而川普回來之後，得到了世界最強的另外一級的領導人的非常友善的對待，那當然对他來講，犧牲一點小籌碼又算什麼？所以他就開始形成一些態度上的一些改變嘛。那所以我們看到的，他對台灣的態度，他所有的做法，他就開始非常快速的改弦更張，不再有什麼盟友問題。對台灣來說，台灣常強調什麼民主盟友，他們講了一大堆，有用嗎？有意義嗎？有內涵嗎？在川普面前，利益。當美國肯認的中國的世界大國地位，所以2026年真正意義上的世界就是一個 G2 的現實位面。只是這個 G2 在中國而言，我要用這個大國的地位，繼續的去帶動我的南方國家的友盟們，拉美、中東各個地方、東南亞的好朋友們，大家繼續一起進行產業升級，一起共榮共好。而應對歐美，你合則來，不合則去。合則來，比如說匈牙利，比如說塞爾維亞，所以塞爾維亞總統武契奇馬上要到來，馬上要來。然後呢，普丁。歐洲的大國，你想來就來，所以你看英國外交大臣 Cooper 整個這樣排了。然後你看在來之前，中方做了什麼樣的準備？拉夫羅夫是為了普丁這次來做這個準備了。可是你仔細看兩岸關係把鄭麗文找到北京，越南中國一個很重要的鄰國，尤其是什麼？蘇聯其實不被西方待見，我盡可能的去把這些給拉攏進來。然後歐美的政要普雷沃，比利時的前首相，聚焦比利時是什麼？比利時是歐盟首都啊，布魯塞爾是歐盟的中心嘛。黃英賢原本在上台前被認為對中國大陸相對來講不會太友善的。可是黃英賢他是華人嘛，透過這個華人的外交部長，中澳關係重回正軌。你看正是因為這樣的鋪陳，日本去了澳大利亞，貴都貴了，有任何的水花嗎？沒有任何的水花。北京絕對不會說自己是 G2， 但是他會講中美兩大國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國際關係，是世界的類似說，比如說是世界的定海神針，
是世界人民福祉的所在，中美兩國穩定。美國的 G2 邏輯是帝國主義邏輯，中國的 G2 是 OK， 我承認這世界上最強大的兩個國家，一個是美國，一個是中國，但是美國是霸道，而我是王道。然後我中國現在非常不怕競爭，所以只要你願意開放，我就盡可能開放，只要你不要扯後腿。舉個例子吧，什麼叫扯後腿？或者叫做用非常規手段，比如抓了孟晚舟，肯定不是正常競爭嘛。你要這樣滿世界逮人的話，那就慘了。中國跟美國之間可以互相逮多少人去？可是中方並不願意，因為他逮了一個孟晚舟，中方就去另外抓一個美國的大企業的政要，這就是兩邊的一個觀念。因為基於這樣的觀念，所以你看各國政要積極的來。普丁為什麼馬上要來？有一個事情，我認為普丁是想做的，他想要把俄烏戰爭結束的這個 credit， 他可能會做給中國。這個是一個歷史的時刻啊，各位。所以我再說一下，不要再陷入冷戰的思考概念當中了。伊朗能不能作為所謂的中俄伊亞洲大三角，能不能作為所謂的舊大陸大三角、世界老大三角，這個說法到底合不合理？跟布里新斯基是不是美國人一點關係都沒有一樣。伊朗它的地理位置，從這段時間我們看出來，伊朗的地緣位置確實讓它成為這個大三角的其中一個比較弱的角，但不代表它並不能成為那一角。那今天我們之前討論過伊朗，現在伊朗是透過巴基斯坦跟沙特阿拉伯形成一個相對鬆散的三角關係，但是這也足夠把它這一角的力量做一定程度的補齊了。一樣拉回來，今天我們所說的 G2， 經過從18年撞到了25年，世界動盪成啥樣子了？俄烏炸了4年多了，中東殺到血流成河啊，加薩走廊死了5萬人以上啊。歐洲軍費家暴，給烏克蘭900億歐元的貸款，編了一個3兆多台幣的總預算，要波蘭48年償還。波蘭的 GDP 都幹上 5% 啦，什麼 5%？ 軍費幹上 5% 啊！這些東西的關聯是什麼？因為世界的格局原本的框架沒了，美國帶頭把自己的框架做掉了，所以他需要一個新的框架。而川普的做法是，原本的框架讓我賠錢，說我不要了，包含北約我也不想那麼想要了，所以我要把它幹掉。但是我把它幹掉，那美國還當得了世界老大嗎？當然美國得繼續當世界老大，那怎麼辦呢？我把世界老二找來，但他不會來嘛，那我去吧。然後呢，我去找了世界老二，然後告訴他我們一起做老大，你說好不好？老二本来覺得說我穩穩的就要當世界老大，但我不想當老大，我不稱霸的，我就開心做我自己不行嗎？但你華府偏要來找我做世界老大，我不要，兩邊就這樣子就一直僵着。所以川普 2.0 一上台，為什麼跟北京打得更加火熱？什麼火熱？對戰的更加火熱。在這個過程當中，北京開始發現一個觀念，做好了準備，研究好了川普，所以我開始用你的語言講話。我告訴你，我懂了，我知道你很擔憂，我知道你華盛頓很擔憂，我知道，所以我理解到了，你擔心修昔底德陷阱嘛？沒有問題，我們來就修昔底德陷阱來想辦法解決它。所以 3B3T 擴展到 5B4T 就是這個概念嘛。你最擔憂的無怪乎說你做不了世界老大吧？是的，所以我在我的可容許範圍之內去呼應你，去回應你的擔憂以及你的訴求。所以後面新華社發了4個穩定嘛，那4個穩定總結就是我剛才一開始所講的嘛，合作是第一選項，不能合作要競爭的地方有序競爭，然後呢，建構彼此的管控分歧，就是避免彼此高強度衝突，也就是避免軍事衝突。大家請注意哦。中美之間有個默契哦，國防部長一般不跟隨做國事訪問的。這次黑格塞斯啊，當然他是戰爭部長啊，來到了中國大陸，而且還有一個點，北京基本上在做翻譯工作的時候，絕大多數時候是非常尊重訪客，所以頭銜一定按照實際去編。黑格塞斯來，他不給他戰爭部長頭銜，還依然給他國防部長頭銜，而美國人沒有抗議呀。因為我也知道你說戰爭部長是符合你國內國旗需要，你的 MAGA 需要，所以國防部長來，國防部長來什麼意思？我也派國防部長出來啊，就是要做一個什麼管控分歧。所以我說 G2 各自表示，美國拿到他要的 G2 了，他現在名牌上就是我依然是那世界老大，而且呢 G1 G2 不重要，我們是 G1 之1跟 G1 之2，然後我们兩個共同組成 G2 的 G2 當中的老大 No.1， 他要就是這個，美國要的就是這個。但我說新天朝觀正在形成呢。這個之後
世界各國開始知道，那我該去哪裡站位了。其實我剛才聊了很久，剛才有人說，那到底跟歐洲這個加碼有什麼事情呢？當然有關係啊，因為歐洲今年不想召開北約峰會，因為怕美國人來亂嘛。也就是說，歐洲要不要防務自主？歐洲可能想防務自主，他能嗎？他能不能？其實最大的關鍵是什麼？不是美國的態度啊，也不是歐洲自己的態度啊，而是整個世界格局如何去定義歐洲這個地方，它到底是要形成什麼樣態？如果它要繼續高強度對抗俄羅斯，那它自然得自己加軍費，它自然必須得加強對抗。可是如果這個態勢有一個更大的域外力量把它整合起來呢？那歐洲依然要對俄羅斯進行一定程度敵對，因為歐洲如果不敵對俄羅斯，它無法維持它的團結性，因為歐盟的團結，這個又是另外一個故事，要花很長時間解釋，所以他必須這樣做。可是至少有一件事情，現在中美打得那麼激烈，他們都能夠管控分歧，合作大於競爭，競爭依然存在。那歐洲有沒有可效法的方向？有沒有可效法的對象？如果俄烏戰爭是以這個模式來收尾的話，那歐洲是不是又可以找到自己新的一個組織的定位？這天朝並非中國自稱為上國，我是皇帝，你們是臣子，沒有這個概念。因為當今的世界也不能推這個概念。中國是不要什麼，因為掛在天安門廣場上那句話“世界人民大團結萬歲”，大家是平等存在。但是顯而易見的，我居天下之中，為什麼？因為我真的很強大。所以我不再推諉我居兔的責任，所以這個概念就要翻轉我們對世界理解的認知啊！我們學了這麼多年的修昔底德陷阱啊，我們學了這麼多年的世界霸主的觀念啊，我們學了這麼多年世界就是從所謂的美國制式走出來的概念，全部都要重新思考。這個東西推了好幾年，到今年這幾個框架都落實了，2026年就是真正意義上人類一個新的紀元的開始啊！這也是為什麼日本做再多都叫做徒勞無功。在這個大框架跟大趨勢之內，你日本選擇的是一個逆趨勢逆潮流的走法，你必然4個字徒勞無功，甚至引火自焚。但是巴基斯坦看透了這個趨勢，所以巴基斯坦知道他要做什麼，借着自己身份的加持，他背後老大哥大家都知道是誰，但我跟美國關係也很好，美國也無意打破這個，這是歷史關係。然後我去做我該做的事，我跟沙特阿拉伯形成攻守同盟，我跟伊朗維持好最好的關係，這個對於整個新天朝觀是有貢獻的。以中國為天下之中，以天下之中帶動世界發展。所以我跟大家講，覺得說我們不要被這名詞框限，但是現在沒有更好的名詞，北京也不會去提這個名詞嘛。所以我借着就是川普的概念，而他事實上他也把它講出來了，但是我們要翻轉我們自己的思考。所以我說去年叫變，今年叫升，今年把所有去年有變局的一個頭，在今年全部深化推動。我的預測有沒有理解到這個概念啊？接下來呢，大家比拼的就是最後一個，或者說我們至少現在我們可以立刻預見的一個工業或者是科技的一個里程碑，就是 AI 的爆發。所以我們從這樣看完之後，其實我們整個的圖譜跟整個的系統，我們就看得很清楚很清楚。這也是為什麼現在賴桑如此的痛苦啊！我跟大家講啊，這場北京會談才剛結束，在台灣已經引爆了一連串的混亂。沈伯洋已經瘋狂到說現狀就是台獨，然後賴清德他重新再定義台獨，他們沒辦法，他們不這樣做，他們演不下去了。事實更證明，就是鄭麗文站在的是歷史正確的一邊，中美之間的對談建立的新的架構，完全用不到所謂的第一島鏈，至少用不到台灣嘛。台灣是我的核心利益，代表什麼？中國在這一輪的鬥爭裡面，中國大陸達到他的目標了，台灣是我的核心利益，尊重我的核心利益。那你想要談的世界框架，我可以給你回應，而且並且可以幫助你讓美國再次偉大。但是這個美國再次偉大有中華民族的偉大復興，而中華民族的偉大復興一點都不能少。所以思考問題要去翻轉這個概念。我們今天講 G2 只是借了它的名詞，不是去合理化美國的霸權。我覺得今天很榮譽啊，很榮幸哦，見證了這個歷史的變化，然後這個新天朝觀正在重新形成。所以各位，我們也要更新我們的腦袋瓜，也要升級我們的思維跟思潮。